啊，太有意思了！哇，这个身体素质也是放的。更改了邓宝洲，秋天。王少杰是四号位，完了之后没有变化。史迪，接到篮下，好球。其实呢，这个秋天呢，在首钢队也是得到了一定上场时间的本赛季。因为现在呢，首钢队也是出色的持球能力，进攻的方式比较多。但是今天晚上还没有太好的体现。啊，你看这个史迪已经给秋天两个球了。嗯。啊，罚球！哎呦，好球！这是秋天把球给盖出去了。秋天篮下用身高强攻，这样第一节比赛结束。最后呢，靠着秋天篮下的这个得分呀，这个兴运队是终于获得了领先。刚刚我们也看到史仪跟秋天在沟通，说还是打刚刚打的挡拆，很明确的又打成了。漂亮，好机会。秋天最后补中，好球。哎呦，秋天呀，秋天，没事没事，千万别这当回事啊，要不然下面比赛没法打了。是，但是这有点这个，哎，这行啊，这个可以，迅速的把掉地上这面子给捡回来了。秋天这孩子特别老实，完全没扣进，这个有点。